好，我现在来到位置啊，是在这个池南森林游乐区哦。那在我身后啊，有没有看到长长的这个步道呢？其实这个是当时啊，日本人在这边所建造的这个跟林业有关的神社哦。那战后啊，才把它改造，变成是一个纪念碑，纪念啊，那在战后啊因公殉职的这些林业从业人员的一个纪念碑那有机会呢，可以来爬爬这个非常长的这个阶梯哦。这座牌坊呢是使用神社鸟居所改造的，那可惜在改建之后不见喽。那步上阶梯之后啊，来到这个空地呢，就是以前的饭店了。那再上去呢，这里啊是